好声音疑似前制作人爆花钱买冠军，本季选手公开花费，值得感激。天后李玟生前控诉遭到中国歌唱选秀综艺节目《中国好声音》欺辱，节目事后传出赛制不公、用钱可买导师转身的负面消息，至今被停播。近日，一名自称是《中国好声音》其中一个赛区的前制作人，匿名在一名狗仔的连线直播对谈过程中，爆料有一个赛季的总冠军是花了3000万买来的。狗仔追问是哪一年冠军，性别年龄，该网友仅透露是男生，年龄不方便说出来。不过该名爆料者虽然自称前制作人之一，但却没能证明自己确实是制作团队的一员。目前线索直指中国好声音2012冠军梁博、2013冠军李琦、2015冠军张磊、2016冠军蒋敦豪、2017冠军扎西平措、2018冠军但曾尼玛这六人身上。不过本季好声音选手袁亦菲27日在微博发文，表示想让观众了解到节目那些鲜为人知的幕后故事。袁亦菲是本季好声音第一位四转的学员，她表示来回机票加上住宿费不到10000，节目组全部报销，吃饭忽略不计，录制期间都有盒饭的，妆发和服装都是节目组聘请的资深优秀的老师，没有任何收费。而节目录制之前曾找他要谈签约仪式，可是他以再想想唯有婉拒，后来也没有后续。袁亦菲说，这个时候很多人都会说不相信，没错，我在没参加好声音之前也不信，但现在我以一个站上舞台获得四位导师转身的学员的角度来讲，我没有看到所谓50万，约台币222万元一个转身的黑幕，我也没有感受到节目组任何一个人对我的不尊重。节目组的所有老师与我非亲非故，也不图名不图利，当然我也没有的帮助我站上这个舞台，这一点就值得我去感激一生。强调自己没有缴出任何花费，非常力挺节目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吴宗宪，是哪个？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熊秀，我上单碧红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， 我们是号角响起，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李佳贝祝贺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10岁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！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，生日快乐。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献歌就在这里。